大家好，我是龟龟。德国呢，现在还是天寒地冻，孩子呢还是很容易感冒咳嗽。上次呢，我介绍了一种大蒜生姜水的方子，不知道大家试了没有？如果没有试的朋友呢，可以看我视频下方的链接。今天呢，我要给大家介绍一个新的方子来治疗感冒咳嗽。这个方子呢，也是采用天然的食材来制作的，简单易做，而且呢对身体没有损害，增强免疫力。让我们看看怎么制作吧。洋葱呢是一道很平常的厨房菜。我们知道洋葱有很多的食用功效，例如杀菌。洋葱呢，它能抵御流感病毒，有较强的杀菌作用，还可以促进消化、降血压、降血脂、补钙、延缓衰老等等。在这儿呢，我们用洋葱呢来制作洋葱水，来抵御感冒咳嗽。我们取2个洋葱，然后呢把它去皮切碎，当然了，越切得越碎越好，这样呢它的汁呢就更容易出来。大家呢找一个大碗和一个小碗，把小碗呢倒扣在大碗里面，然后呢均匀的把切好的洋葱呢撒在小碗上面，小碗的碗盖上面。如果呢家里有百里香的，就呢把百里香也均匀的铺在洋葱的上面。我呢没有新鲜的百里香在家里，所以呢我用了百里香的茶包，我把茶包放在洋葱的上面。百里香呢是西餐里使用频率非常高的一款香草，它的气味比较温和，但香气浓郁。它有很多功能，很多止咳糖浆里都有百里香，它呢支持化痰，改善咳嗽。所以呢在这个地方呢，我们就用百里香和洋葱一起煮，效果会更好。再找一口大锅，然后呢放2碗清水，把装有洋葱的大碗放在锅里面，然后我们开火蒸20分钟，然后关火，不打开盖子，再让它焖10分钟，然后打开盖子。这时候呢，我们把这些洋葱呢装盘，可以用来做别的菜。我们需要的呢就是这个大碗里面的这个洋葱汁。大家可以看到，我把大碗里的洋葱汁倒入了小碗。这个呢洋葱汁呢看起来呢有点黄黄的颜色，我们喝一口，哇，好甜，甜甜的，很好喝，孩子们都很喜欢喝。如果你的孩子正在咳嗽感冒，那么就试试洋葱百里香水吧。今天的节目就到这儿了。如果大家喜欢我的视频，请帮我留言、点赞、转发，关注我的频道，打开小铃铛，谢谢，再见，拜拜。